感冒是生活中的常见病，一般在淋雨、受凉、气候突变的时候就会患上感冒。相信每个人都有经历过感冒的折磨，经常都是感冒好不容易好了，咳嗽突然又找上门来，这是为什么呢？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。感冒的成因是因为人体感染上了病原微生物，然后我们身体里的免疫系统就会对病原微生物进行攻击。这个双方对战的过程会引起一系列的免疫反应，比如流鼻涕、打喷嚏等症状。如果战争顺利的话，会杀死全部的病原微生物，人们的感冒也就会完全好了。那战争不太顺利的话，结果会是让一部分的病原微生物残留在身体里继续作案，也会导致咳嗽。这时候我们可以自行调理，也可以去医院开点药，用抗病毒的药物杀死剩下的病原微生物，我们保准活蹦乱跳。其实只有咳嗽好了，人的感冒才能完全的好了。还有一种原因，可能是因为感冒刚好，身体的免疫系统正处于恢复状态，尤其是气管内受损伤的黏膜还没有完全修复，此时再受到冷空气或者刺激性气体的影响，就很容易出现咳嗽的症状。话说，大家感冒之后会伴有咳嗽的症状吗？你最近的一次感冒多久才好的呢？欢迎大家留言交流，感谢观看本期节目，了解更多请关注我们。